医师，我们如果有咳嗽的症状，可以多食用什么样的食物？那什么食物我们应该要避免摄取呢？干燥很容易加重我们的咳嗽，那这时候吃一些养阴的食物就很适合来缓解我们的咳嗽。那我们可以选用例如莲子、白木耳、蜂蜜等这些食材来减缓咳嗽的症状。那除了使用这些食材之外呢，我们可以用这些食材组成一些好吃的小点心，例如银耳莲子露或者是炖梨子等等，也会有相同的功效。那除了这些食物之外呢，我们可以加一些比较酸味的食物，例如梅子、山楂、柠檬等等，因为酸味有收敛的效果，可以帮助我们缓解咳嗽。那如果有咳嗽的症状，我们应该避免吃什么食物呢？我们应该要避免吃一些烧烤、冰凉或者是一些辛辣的食物来减缓咳嗽的症状。